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乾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另外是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钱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美中啊他们的这个对峙啊，其实都有很多的筹码在手上。美债是一个。稀有的一些矿产是一个，还有港口，还有各种方方面面都是角力战。我们先来看看美国国债，中国大陆本来是第2大持有国，可是国际媒体都发现了，在3月之后呢，中国大陆的持有美债的数量不断的往下掉，现在是第三大的这个持有国。外界就说了，我们看到包括 BBC 的报道就说中美。在关税上头，虽然暂时休兵，可是呢，中国大陆非常有可能持续卖美债换黄金，做各种的准备所以你看到呢，包括每一个国家，他们也都要拉拢。我们来看看，在非洲这个地方，刚果现在呢，要拉拢美国反中吗？它的标题是这样写的这是刚果官员指出，他在6月底会跟美国达成一个矿产协议。那美国投资这个矿产，然后呢也会支持政府终结卢安达边境地区的冲突，等于就是你来开发我的矿产，然后换来一些安全。那中国大陆其实之前也出了70亿美元的投资，那现在可能会打水漂。两大国。都在做一个竞争。那我们看到，目前中国企业正在寻求替代品，加速和南美国家的合作，因为这些国家同样拥有大量的铜啊、矿啊，还有锂矿啊等这一些的这个资源都在争夺。另外，我们看到格陵兰。格陵兰这个的地方我们看到美国不是想把它给拿下来吗？他说，如果欧美再不来开采这些矿产的话，我不排除跟中国大陆来合作开发矿产，因为它这里头蕴含非常丰富的矿产资源。而另外还有一个战场，我刚刚讲港口，谁拥有更多的港口这个也让这个国家可能会更有利、更伟大所以有这个港口拥有权之争，现在也默默的在进行中包括你看到呢，私募基金打算竞购澳洲达尔文港的租约大家都在做一个角力。而另外我们看到贸易战这个出现有很多，在美国现在很多的物品都涨价了。央视的记者在联合国有一幕非常有趣的画面，就是他拿了一个稳定器，那稳定器一拿出来用的时候，其他的记者就纷纷的问他说多少钱呢结果知道价格之后，纷纷请他帮忙代购。我们来看看。How much is this? The funny thing is I bought this insurance $260. Yeah, and in USA, that's price $360. Okay, not bad. Well, we have the tariffs or the local. 所以这就是一般民众的心态，这个多少钱呢？你在中国买多少钱呢？美国现在因为关税嘛，比较高的价钱，那请他帮忙带货，这个就是一个小的地方可以凸显到大的问题。那美国现在消费者的信心暴跌，制造业也就业非常的困难。你看到另外一项经济的警讯是什么呢？说是鱼罐头也变成热搜商品，因为有些人可能要节约这些餐费吧。所以就把一些杂货铺啊，过去可能大家乏人问津的这些鱼罐头现在都买回家了。所以你看到这也是来自于美国的媒体的报道。那另外，路透社也报道说，在川普的关税威胁之下，越来越多的零售商考虑私有化，这样子呢，对于他们公司未来的营运会有很大的帮助。而另外这个哈佛跟川普之间的对峙还在持续当中，他现在砍哈佛30亿的一些资金那川普也喊停官方跟哈佛所有的合约全部都断绝了。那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呢，是很多国际学生非常在意的事，就是他要求赴美的留学生接受社群审查。你可能在台湾，假设我申请要去美国就读，我的 social media
我的 IG、我的各个方方面面 X， 任何我在上头写的字内容都要经过他的审查，我才能去，这样很可怕我这个未来我是不是要保留我的隐私，我都不要在社群媒体上面发文呢？那美国说他们是希望阻止恐怖分子和打击反犹太主义的行政命令，所以才要这样做这样的一个审查。可是这跟言论自由这方面呢，可能有很大的违背。而另外，川普的晶片战争未来有没有可能自己吃大亏呢？美国智库就说了，川普晶片的关税10年要亏42兆，而中国会趁着这个时候主导 AI。这个是很多智库很多专家提出来的警告。美中的这个算力竞争升级，中国大陆的国产晶片巨头海光跟曙光合并了，那专家就讲说要注意，因为这就是中国版的辉达跟超微他举这样的例子，就知道这2大巨头的结合会有多大的威力所以现在竞争还在持续，可是很多人其实也发出了各种的警告。来，请教赖老师。我觉得先谈到美国国债的问题那当然是在于日内瓦的这个会谈之后中美之间停了一个暂时休兵的协议，从那时候开始，大陆又恢复对于美国公债的一个抛售在那1个月抛售了大概178亿美元左右，就一直在卖我觉得这个最主要是对于美元长期看空有关，也就是说，美元连巴菲特都认为说这是一个往地狱走的一个货币，所以他巴菲特对美元都不看好。那因为他反对这个川普打这个贸易战，他认为你把贸易当武器，简直是糟糕透顶的。那川普到目前为止执迷不悟嘛，那你一旦是如此的话，美元就是一直往下降。虽然昨天美元指数往上升，除了台币以外，大概的其他的货币对美元来讲都已经有贬值，美元是升值，台币还在升值。其实台湾是越来越危险。台币如果这样子一直升值下去的话，台湾是出口导向的。我觉得民进党当局要为台湾谋一条生路这个是题外话。但是我觉得大陆是一直在抛售美元抛售美债，有计划的。抛售美债，再把这个拿到的美元买黄金，再把黄金运回去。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讯息就是，大陆不把黄金存在美国，就一直往国内在运送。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对于美国的不信任。对于黄金储存在美国的这个银行里面，对的美国的联准会不信任，我觉得这个是一个2大国之间的相斗我觉得这是一个危险。连这个沙特跟德国都对于它的黄金储存在美国都已经形成了不信任，他们现在都陆陆续续包机把自己的黄金运回去，因为他们担心这个川普什么事都干得出来，到时候把他们冻结、没收、扣押这些黄金，他们的资产损失就很严重。第二个，刚果的共和国，我觉得大陆的投资不会损失啦，不会损失。这个是利于媒体的报道嘛，那这个言过其实啦。只是刚果他在看到说美国现在缺矿、缺稀土矿，它有钨矿嘛等等的，那当然他就向美国招手。说你愿意来，但是我要交换条件，你帮我出兵那因为中国大陆是基本上是商业归商业，出兵归出兵，大陆基本上是不帮任何一个国家打仗的。他可以派联合国的维和部队，可他不会去搞佣兵，也不会介入你的国家内政，这是大陆的这个外交政策的基本原则。所以大陆的厂商在刚果的投资，并没有说因为这样就被没收或是被怎么样，没有这回事啦。这个都是言过其实。我觉得媒体还是要负责任，认真的、忠实的报道是蛮重要的好，那刚果很明显的就在寻求平衡。对，那在寻求平衡的一个情形下，我们也看到格陵兰也在做同样的事嘛。格陵兰就是说，你这个美国跟欧洲，你们就是一张嘴每天在叫说中国大陆对格陵兰有野心，那叫了半天，你为什么不来投资？因为我需要你的资金跟技术你来你叫了半天，你还想办法并吞，但是你却不把钱扎到我这边来。你欧洲也说格陵兰战略位置很重要，然后又说有很丰富的稀土矿，那你为什么不来投资？就是不来嘛。那美国也不来，那他就说如果你们都再不来投资，那我只好没办法
寻求中国的帮忙，那就请中国来投资。其实这个是在玩平衡术，大家都在玩大国相争的平衡术。所以你看这些小国，其实他们灵活得很呢。刚果灵活，丹麦的格陵兰也灵活，就是台湾最不灵活，笨得要死，死哈哈的抱着一个大象的大腿，然后就不动，然后什么利益尽失。我觉得哪有这样子玩的哈？但是这个已经发生了。另外，川普的关税其实打到自己了，因为我觉得为什么本来这个只是记者之间的一个闲话，刚好有人拍下来，然后为什么会成为网络热搜？其实大家都知道，川普的关税让在美国工作的这些记者或者国际的记者，他们痛苦不堪，因为如果他们的薪水没增加，而美国的这些产品都一直在加税，那对他们来讲，第一个真的是痛苦不堪。第二个呢，他们发现中国做的这一些商品原来这么好用，这个稳定器对记者来说很重要哎。我们在做那个外景的人来讲，这个稳定器太重要了。来，彬哥，我觉得中国大陆大概抛售美债是一个渐进性的步骤，因为其实也不只是中国大陆，现在大家都在避险，因为美债的未来太不可预期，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大家都在慢慢做这一件事情，只是有的态度比较激进，有的是比较放缓缓降。那我觉得重点还是美国自己要想办法让市场对它恢复信心。如果川普始终政策这样乱搞，那大家怎么可能会对他有信心呢？那所以这个问题是要问美国人自己，而不是问人家要不要抛售你的美债。如果抱有美债会赚钱，你看他会不会卖？他当然不会卖嘛，对不对？就这么简单的事情嘛。那刚果这个投资，说真的啦，我觉得虽然看起来刚果官员很乐观，可是问题来了，请注意哦，他是想要用资产去换美国出兵哦。但是范斯跟川普最近才刚都在讲说，未来的美国不会介入这种无限期的战争，也不会去介入帮别的国家打仗，所以除非那是川普认为美军一去马上马到功成，立刻就接收了这种战争，不然的话，要是又遇上另外一个胡塞组织跟他在那边拖，对，我看美国人不会去买这个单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是不是有这么顺利，恐怕还要再看。那格陵兰也很奇怪，其实美国一直在格陵兰有基地。然后欧洲这些国家一直都认为格陵兰是战略要地，那为什么大家都不去投资？因为理由很简单，太冷。那个地方的投资其实很困难，我讲实在话，因为它没有多少人，然后满地都是那种冰原荒原。是啊，对啊，你要在那个地方维系下来都不是那么容易，更何况你要在那边开采，而且你要在那边开采，如果要采矿，还要做这些东西，你要帮它加大港口，然后做很多其他的基建，你才有可能去做这些事情。那在这种冰天雪地的地方，真的不是那么容易。那个投资是非常可观的，所以你看到目前为止，所有的国家停在嘴炮阶段。而且我讲实在话啊，本来基建啊这些东西就已经不是欧美现在的强项。对，所以格陵兰故意讲这句话，我觉得也是一个就是逼迫他们的一种手段。就是你再不来，我就给中国大陆做，因为全世界都知道中国大陆基建最厉害。那可是问题是这一招会不会有用的问题？我觉得格陵兰可能两边都够不着，因为第一个，大陆如果要去，欧美这些国家一定会干涉。可是呢，欧美这些国家干涉完之后，它还是摆烂，它还是不会动，就这样，到最后可能就两边都够不着。那当然，全世界范围内，中美都在互相竞争，不管港口也好，各商业也好，大家都在竞争，都是很正常的。但是如果你要什么东西，你如果要讲到便宜好用，而且功能性强，大概目前的商业市场上要比中国大陆在这一点比得过的，几乎是不太可能的。因为它整个内卷的太厉害，所以我觉得这个就不是美国的强项，美国不需要去比较，导致现在他们这些零售商这些东西，大家也都在开始避险，因为你股市每天震荡这么厉害，谁知道你哪天会怎样？所以当然是能够逃就逃，尤其是资本不是那么雄厚了，我减少一点损失可能会比较好。但是我觉得最近最重大、最关键的还是川普对哈佛的一连串手段，还有他现在直接暂停了所有对外国学生的留学生的这个面试，要重新来审核。他美其名是说要看你有没有恐怖分子啊，或者什么东西。我讲实在话啦，基本上那一种东西，他如果是恐怖分子，他还没有来之前，美国就应该掌握了。你连这个都还没掌握，也不知道美国人干什么吃的。真的。所以他其实是故意在刁。那这个刁呢，
我觉得他如果走错一步，到最后就是美国在自断手脚。将军。川普搞这个关税战，其实他最初的目的就是要让制造业回到美国自己本土嘛，哈。我想这是世人皆知的事情。但是从5月25号，我觉得川普自己在答复记者询问的时候，提到有关关税的问题，其实他讲得很清楚了。我觉得他从这句话里面，他就自己知道要将制造业回到美国，其实上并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他讲了什么话呢？他5月20号他答复记者说：“我们才不去做 T 恤，我们才不去做袜子呢，我们要做这个飞机、大炮、坦克，我们要做晶片。”哈，对。那当然，这证明川普说很明白，就是一般的这种制造业，他要回到美国是不容易。那美国现在来讲的话，它的强项不可讳言，目前来讲有2个是它的强项，一个就是军火业嘛，一个就是晶片业嘛。他知道坦克、飞机是要干嘛？他不是要保护美国自己的，他要卖飞机、大炮、卖坦克到全世界各个国家去，想要让军火商能够赚钱哦，这是他的目的了。那晶片业那更不在话下。但是我们现在来看的话，你这个军火工业，如果说你第一个，其实我觉得这是不道德的事情，你用这个制造杀人武器来发财赚钱，其实在道德上面来讲不过去。那第二个来讲的话，你现在也面临很大一个瓶颈，这个瓶颈就是什么？就是稀土嘛。我们刚刚讲了，他就是之前他要吵着要格陵兰的稀土，要占有格陵兰，那又要在乌克兰，就目的就是稀土，因为稀土目前来讲确实是卡在中国的手上。那我个人认为说，格陵兰现在来讲的话，美国不敢去开发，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稀土。你可以挖得出来，但是你提炼技术不够，很多的专利是在中国的手上，你绕不开这些专利，所以美国企业也没办法到格陵兰去挖这些稀土来做提炼，你挖了以后还是没办法做出来。那第二个，我们看川普所讲的第二项，他要发展的晶片业，确实没错。现在 AI 这个科技方面还是美国保有这个强项哈，但是中国有没有慢慢赶上？中国现在已经这个很明显慢慢赶上。我们从小米自己说自己研发设计的玄界 O1 那款3奈米的晶片，那目前有可能是交给台积电来制造哈。那从这个地方是证明它可以设计，有这个设计能力。另外，华为来讲的话，我们知道它升腾910系列 A、B、C、D 哈，已经慢慢可以取代这个 NVIDIA 的 H 这个甚至到20，那 NVIDIA H20都被禁了 ，NVIDIA 现在只能再用降规版来卖给中国，但是中国会不会买还是个问题。那其实来讲，我们看到华为它有一款新式的晶片，现在用在它的电脑上面，这个听说是5奈米，那证明来讲的话。华为已经可以有5奈米的量产，那就代表说中国可以做5奈米的晶片制造，已经做得出来。所以在晶片方面来讲的话，中国慢慢赶上。我觉得美国在这方面，川普打这个如意算盘，可能不见得会打得灵了。是，川普其实打了很多人的算盘，其中一个国家叫做加拿大，他不断的在吃加拿大的豆腐。他前一阵子不是提出来说要做金琼飞弹防御计划吗？因为这个东西必须要有雷达啦，这个各种空域的支援。那加拿大就在它的邻国，在北方嘛，所以川普就说，如果你加拿大没有办法配合的话，我整个金琼系统很难完善建构。你求人家帮忙，你还要恐吓他。他放话说，你加拿大如果愿意成为美国的第51州，我可以让你免费加入这个计划，否则你要支付610亿美元这个就是川普 style， 他就是这样。那另外呢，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英国的这个查尔斯3世英王，他是不是也看不下去了？他跑去加拿大国会去做一个致辞，他强调人民自决。他说要保护加拿大主权，考虑重建。重新武装，还有重新投资加拿大的武装部队，很明显就是针对最近川普一连串来说要并吞加拿大让加拿大变51州这样子的言论。而另外呢，还有一个插曲，就是这个英皇他在这个演讲的时候，底下大家一看，坐在第一排，这是前总理杜鲁道，他居然穿运动鞋。放大来看，这个运动鞋是很潮，没错，可是这样子有点怪很不礼貌啦，所以他被批评说不得体。那我们看到，包括欧盟大家知道呢，川普本来说要对欧盟加收这个征50%的关税，那后来不是说delay 到7月6号吗？那现在我们看到股市有一个很微妙的变化，当
他说要加收50%关税的时候，美股整个大跌。他说哦暂缓，就美股又整个又升了，这样一涨一跌，一涨一跌，不是有让人家操作的空间吗？所以你看到这个标题，美股逆转秀，全因为 Taco 交易哦 ，Taco 不是那个 Taco Bell， 不是那个墨西哥卷饼哦，因为现在呢已经有一个新的术语叫做 Trump always chicken out， 哦，就说川普呢。老是这个反复啊，先宣布高关税，引发市场恐慌，然后呢撤回或者是延缓，让市场又大涨，一涨一跌，一涨一跌，就有人说是不是在炒股啊？那我如果事先知道，我的朋友、我的这个家人，是不是就可以从中获利呢？外界就在质疑这个川投顾这件事情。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因为这个欧盟整个是一起打包要跟美国谈关税的嘛，那个别国家有个别国家的想法。德国总理梅尔兹就说，这个欧盟不会贸然出击可是因为关税会损及自身。如果别无选择，我也会使用关税这项工具，说可能他也会把关税拿来作为报复工具。可是德国其实最近的经济也不是那么的好，你看到德国商会就预测德国的经济在2025年会萎缩0.3%，这是连续3年陷入衰退。那当然跟俄乌战争有一定的关联。尽管2023年德国的 GDP 已经超过日本，成为第3大经济体，可是经济很不幸的陷入了停滞。包括现在德国也说要打造自己的这个军事的这个投资它的军事战略转向，说呢它要打造欧洲最强的常规军，所以国防支出要增加呀，要增加到5%GDP 的5%，那到底能不能够负荷得了？它的经济现在停滞嘛，你还要把这个国防的预算给增加。另外，我们再看到呢，中国大陆另外一方面也对欧盟这些国家个别有施加一些这个力道。像是你看到王文涛最近呢就打算下个月6月要到法国去磋商，这是他们的商务部部长。那还有包括中欧半导体的企业座谈也会召开包括什么呢？中国跟欧盟的商会，还有40几家的中欧半导体上下游的企业都会来参加。那东协也一样大家知道最近这个东协有一个峰会，那最近就是这2天有一个吉隆坡宣言，因为主办的地在吉隆坡嘛，所以东协的秘书长包括你看到这些代表都在这里他们的宣言有一个很大的重点是反美单边主义，反对美国的单边主义安华他是马来西亚的总理他签署了新加坡吉隆坡宣言，就说我们这个成员国之间应该要零关税大家希望把这个关税降到最低，最好是0然后不能再依靠单一市场。那中国大陆的布局还不止这样，它除了跟东协，还有海合会3方峰会，喊话1+1+1大于3。所以你可以看到包括这个要制定高品质所谓共建“一带一路”的行动计划。来，请教赖老师。我觉得有关于美国跟加拿大有关于金琼的这个防导系统加拿大的总理卡尼要负部分的责任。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必要在第一时间他就说加拿大也要加入，他这个决策很明显的是错误的。就是说他是一个金融专家没有错，可他不是一个国家安全、国际事务、地缘政治的专家，所以他面对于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决定，他没有好好的去咨询他的智库，还有就是他的国安专家地缘政治的专家来做决断，他就贸然的说他也要加入，他犯了严重的错误。为什么？因为美国川普要打造一个金琼导弹防导系统的话，他必须要依赖加拿大作为他的前沿的一个防导基地。那所以当他要依赖加拿大的时候，加拿大可以被动的说你要依赖我，那你要给我什么？可是当时不是，卡尼就是说他也要加入。当他也说他在第一时间说他也要加入的时候，就给川普找到一个突破口，然后把加拿大说你并入51州那你就不用付费如果你要加入的话，你要付我钱因为他本来要筹资就是要1750亿嘛，他目前已经先拿出250亿作为那个前导的一个资金已经扎下去了，那
他说你加入，那你要加入，你要给我610亿。如果你不用给我610亿，你就成为我是51州。那这样的一个方式就是吃加拿大的豆腐。加拿大本来是可以利用它的地理位置的优势，然后要这个川普啊那个要给他付费，然后尊重他，结果他反过来反而啊这个自己的地位丧失，这个卡尼要负责任，这个还是政治历练不够了哈。那虽然他到美国访问的时候表现得不错，但是很明显的这个决策就犯错了，马上就被吃豆腐。查理3世到了加拿大去演讲，其实对于这个美加之间的关系啊，帮助不大了。因为英国现在是什么样的地位嘛？就是美国的小跟班嘛，然后加拿大是小小跟班嘛，小小跟班一个小跟班对美国，坦白说摆这样的一个态势一点意义都没有。不过杜鲁道又惹祸了，本来大家都关注在于说，查理要来捍卫加拿大的主权，然后又故意放话给这个川普说，加拿大会跟欧盟更深的合作哦，必要的时候我们就把你踢开这个北约，我们加拿大跟欧盟另外组一个这个更强大的国防工业合作系统，那未来加拿大的战机武器就不见得要向你美国购买哦，可以向欧洲购买，可以向英国购买。那你美国你可能会丢掉一大笔订单哦，那加拿大要走自己的路咯。本来他们是要把姿态摆出来，结果就被你这个杜鲁多的一个球鞋把镜头又抢掉了，这不应该的。那杜鲁多确实是犯了严重的错误，对，因为正式场合大家都说麻烦您正式场合着正装，对，着正装都会告诉你说深色的西装，然后最好是都一套的，一个套件式的，不要上下不一样颜色，着皮鞋打领带，都会在请帖上或者告诉你说这是正式的场合，麻烦你着正装。女生就要不就着裤装，要不就是着裙装，是属于 hop， 就是那种这种比较正式的典雅的，都会告诉你，你还给人家穿球鞋，而且他坐第一排，而且他坐第一排，还前任，因为他前任总理一定坐第一排，这个好明显哦。我觉得这个是很不恰当的行为。德国没有底气了，德国你看梅尔兹刚开始的时候表现得很强悍，对大陆还是很强悍啊，但是问题是他根本没底气，为什么？因为大家都知道，如果他跟美国打贸易战，他的损失2500亿美元。如果他不打贸易战，他照单全收，他损失2000亿美元。坦白讲，欧洲冯德莱恩领导下的欧洲已经失去了跟美国谈判的空间。是。彬哥怎么看？我觉得川普真的是3不5时就要去吃一下加拿大豆腐，真的是很无聊这个人。就是我真的不知道他这样除了一直不断的激怒加拿大人之外，到底能够让美国获得什么？他爽啊！那刚刚赖老师讲的其实已经很清楚了，就是加拿大根本不需要这个积极加入金琼系统。如果说要加入的话，应该是美国求加拿大加入。对啊，他需要嘛？对啊，因为其实加拿大没有这么需要这个东西。讲实在话，我讲一个认真的讲啊。谁想要攻击加拿大？现在全世界看起来只有美国想攻击加拿大。我看俄罗斯的兴趣都不大。对啊，那你到底在干嘛？对不对？所以如果美国真的要弄金球，应该是加拿大说，那你会用到我的地方哦，所以你要来求我。对啊，怎么会是你去求他呢？所以就马上就被川普洗脸。所以这个真的是卡尼自己要回去好好研究一下。那老实讲，现在。全世界都在疑心，我想不只是媒体在疑心，全世界都在疑心，因为川普是一个精明的商人，这个家伙破过6次产，他应该不会不知道，他身为总统，因为他也不是第一次当总统，他的一言一行都会造成股市、金融市场的剧烈震荡。可他从上任到现在，几乎2-3天就给你搞一次，那你要说这不是炒股，实在是很难令人相信。而且他的家族在这100多天里头已经赚了20亿美元，所以你说他不是在炒股吗？
说真的，连我最近都有点心动，是不是应该去投资一点川普概念股？因为摆明这下就在炒，只是风险真的也太大，真的。对啊，所以其实市场上很多人是这样想的哦。所以最近美国股市反而很多资金流进去啊，对，因为大家就是想说捞这一票，所以我觉得一个总统带头炒股票这个行为实在是太糟糕。而且他完全不遮掩，还一副喜滋滋，还没事就在报名牌。我真的是觉得这个人真的是够了。那德国呢？我必须讲，德国也不用讲的跟真的一样啊，什么欧陆最强常规军，欧洲我们以现在的规模来看，德国的军队其实非常糟糕的，他的陆军不行，人数又少，然后基建也老旧，然后他的海军规模太小，那空军其实也不怎么样。他光是要把它整个全部换代重新更新一次，大概就要花10几年的时间，然后还更不要说德国一样面临兵源短缺的问题，所以不用讲的这么讲的好像很认真一样。实际上我觉得德国只是故意摆个姿态。现在德国经济状况其实并没有那么好，他真的有办法把这么多的精力放在建军上面吗？那当然我必须说，面对美国这一次像土匪一样无理取闹的态度，全世界都怕。所以你可以看到，全世界大家都在拉帮结派，想尽办法，至少先巩固自己，不要在这边。美国已经开始发神经了，然后遇到其他的这一些，也如果搞不好的话，那我整个经济就彻底崩溃。所以中国大陆也趁这个机会，想要把东协跟上合会结合在一起。那当然这个其实是有它困难度的，东协这些国家恐怕还是会有一些疑虑。但是如果一旦结合起来的话，等于又往“一带一路”的方向迈进一步。没错，来将军，这个川普到底是多喜欢金子？听说他们这个他白宫里面所有东西找个描金师，将所有画像全部描成金的。然后卡拉送他那架77的空军1号，上面也都是金碧辉煌。那人家是铁穹，他是金穹。我建议中国建一个钻石穹，比他更坚固。他要知道，每年的12月25号那天晚上，圣诞节，小朋友都会打电话到一个单位去，那叫北美防空司令部，就问说圣诞老人现在到哪里了？那证明一件事情嘛，圣诞老人就是一定从芬兰那里过来，那代表所有导弹也都从这个方向，那一定要经过加拿大。那你导弹起飞的时候，其实越早能够侦测到导弹起飞，所以出生段我就会看到，你才有可能去拦截。那美国来讲的话，它为什么叫北美防空司令部？它不叫美国防空司令部，就是它一定要把加拿大包括在里面，它的雷达伸缩范围一定要包括到雷达。事实上，这已经侵犯到人家加拿大的这种主权了啦。你雷达你怎么可以随时摆在人家国土上空去看呢？但是加拿大因为跟美国本来就是一体嘛，所以它就让你的雷达，就像现在萨德系统的那个雷达摆在韩国一样，它就是照你中国大陆。那所以我认为说是这个，刚刚前面2位讲的没错，是你川普在那边求这个加拿大，但是你看他跟加拿大要钱，代表什么呢？代表我觉得他的这种金穹系统可能资金还是不够。人家预估后续来讲的话，他刚开始说1750亿，但是后续人家估计保养、维修还有导弹费用加起来可能要上兆美元。是。那德国这个其实很明显，我觉得这我都要到川普讲话帮美国讲话。美国其实一直在占军备上面一直在占欧洲的便宜，你知道吧？我们讲最近最热门的战机，法国的飙风战机，法国总共做了500多架飞机，他自己留在国内用的只有200架，另外300架卖到全世界各个国家去。那你说法国为什么不自己做的飞机自己留着用？那你看看德国，他会做战车，豹二战车很有名，所以尤其最近俄乌战场上面每天在那边豹二战车。那其实德国也都到处在卖战车，就他自己留在自己国内的不多，所以他用在自己国防预算，德国跟法国都是一样，他都不用在自己国防预算上面，他做的军工武器全部拿去赚钱去了。那整个国家北约的安全全部交给美国来负责，美国在那边驻军啦、派部队啦、派战车啦、派飞机啦，所以人家川普当然不服气嘛，叫你自己要自立自强。我觉得就是这个道理。那现在来讲的话，很明显，这个德国总理要讲这种话，他也看出来美国可能会放弃北约，他可能自己承担不住。那我觉得不只是欧洲了哈，我们自己台湾这边也要注意到，目前已经确认了一件事情是说，美军也要从这个韩国撤军4000人，要撤到关岛地区去。那代表美国在全世界，从欧洲跟这个亚洲来讲，都在做战略收缩，拉回它的本土，因为它没有能力负责那么
这么大一个军费的负担，所以很明显在做这种。那德国都做这种措施，我们台湾呢？我们台湾如果说要将自己的国防安全还在抱着美国的大腿，我觉得我们台湾自己要好好自立，也要跟德国一样自立自强。对，刚才将军有提到标风战斗机哦，那法国第一次就印巴冲突，他有回应哦，说你们的标风是不是被打下来这件事情哦？那他的发言人是这么讲的，他说目前关于事件的具体情况还在迷雾之中，许多资讯没有办法证实哦。而对于标风战机的表现，法国方面高度关注，正与印度保持密切沟通，以便掌握第一手资讯。讲的跟没讲一样。他没有证实是被打下来，是性能不佳，还是没有整合好，还是飞行员问题，他都没有讲哈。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这个印度跟巴基斯坦之间的这些战争跟纠纷，其实完全没有得到解决。莫迪不断的呛虾，他呛巴基斯坦什么说？他说你要吃饭还是吃子弹？直接在一场集会上面发出很强硬的警告。到底什么意思啊？你到现在水也不给人家，还说呢，你要么和平共处、安稳吃饭，要么准备面对好子弹。那另外我们看到，在这一场战事里面呢，中国到底扮演什么角色？印度这边也有说法哦。印度的外交部长就说，巴国许多的武器来自于中国，你自己得结论吧。这个很明显就有点在指责这个中国在帮助这个巴基斯坦。不过呢，这个不想被巴基斯坦联手的中国超车我们看到印度，他当然很生气，所以他说我现在要赶紧的加强做我们的5代自制战机计划，希望能够在2034年上线服役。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包括这个在这个时间点，印度选择启动他们的第5代战机计划，主要是中国跟巴基斯坦的压力让他们非常担心。那另外呢，他们必须这个赶紧加快脚步做自己的飞机。而这个所谓的军备竞赛，现在正在进行中，就是无人机的竞赛。现在巴基斯坦跟印度的无人机谁比较厉害呢？我们现在看起来因为巴基斯坦后头还有中国大陆的支援所以呢，印度对这方面其实还是有很多的隐忧。那中国大陆的武器他们制造军武的能力现在也变成这个所谓改变地缘政治的因素之一吗？很多国家都在看像是亚塞拜然这个国家，他就说我要增加购买枭龙战机到40架。而且这个战机可以搭载土耳其制的飞弹，让它的火力再升级。枭龙飞机是什么呢？它是中国跟巴基斯坦联合研制的飞机战斗机。本来亚塞拜然只买16架现在要增加到40架，因为它的 CP 值很高，价格也相对的低廉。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印巴相争这一局，看起来中国大陆得利了尽管他很低调，他对外也没有说什么，可是呢，却难掩全球军售的变局。根据瑞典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它的资料库里头显示现在全球的5大武器出口国，这个中国是第5大。那前面第1名到第4名是谁呢？美国、俄罗斯、法国跟德国。其实中国大陆出售的军武不是很多，只占市场的5.8% 而已，所以还有很多空间可以增加。那最近呢，这个根据 CSIS 的数据显示中国的军火都流向哪里呢？一些冲突区域，譬如是刚果共和国、象牙海岸、苏丹跟索马利亚在非洲埃及近年成为中国军武的新市场。这个题目很多人都在讨论，美中最后终须一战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会有什么样的后果？我们看到呢，最多的讲法是，中国会先来这个对台湾来台湾可能发动一些军事上面的一些干预。那到时候美军会如何来介入那中国大陆可能会有一些做法来因应美国的干预。第一是发动系统摧毁战像是网络电子战这个用这个飞弹袭击美国的关键系统。第二是由演转战由演习变成真正的战争。第3种方式是胁迫第三国政府警告他国划清界限，削弱第一
岛链的战力，第四种方式直接威慑美国本土有可能这是川普想到的，所以他要精穷担心这个有人来攻击。我们另外看看最新的消息是来自于我们看到这个日本说，中国大陆的辽宁舰经过南部岛屿往西太平洋这是日本的这个说法。那路透社记者今天也在中国大陆的外交部提问说，中国的航空母舰为何如此靠近日本？这是否在向日本、美国以及台湾地区发出讯号呢？我们看到毛宁他是发言人，他说了，中国军舰在有关海域的活动完全符合国际法跟国际惯例希望日方客观理性的看待。请教赖老师。我觉得现在法国真的很苦恼哈，法国的军方也好，达索公司也好，都很苦恼，因为他们很想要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所以他们首先要先确定的就是说，因为目前的资料都告诉他们说有阵风战机跟幻象被打下来，但是到底被打下几架那到底真的有没有被打下来，他们没有办法得到第一手资料，所以他们真的很想要知道。那已经到印度去，他们希望说到他们的基地里面去盘点一下，因为他们知道他们卖的多少架战机，编号多少，他们都知道，所以卖到印度去。但是目前的资料看出来是那个编号被打下来的是跟他们的贩售出去是一样的，所以他们想要去做核实。核实的目的就是要证实，第二个就是要知道为什么被打下来，怎么被打下来，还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等等。但印度都把门关起来，不让调查，不让调查。所以法国也很苦恼，他们到今天为止没有办法进入这个印度。印度说这会影响到我的空军的机密的泄露，所以拒绝法国的技术人员、军事人员进入调查。这个对于法国来讲真的很痛苦。为什么？因为如果因为目前美国拿出来的证据也告诉你说被打下来，这个对于法国来讲找不到原因之前，他的飞机很难卖。那当一方面的飞机很难卖，另外一方面大陆的飞机就变得很好卖了。那所以我们就听到了亚塞拜然也要买了，我们也听到了孟加拉也要买了，现在连埃及都很有可能不再买这个韩国的战机了。都要转向，再回过头来寻找跟中国大陆来购买。那我们就看到了这样，等于国际市场都在产生变动。那中国大陆知道美国跟欧洲的国家一定会全力的反扑，就是会阻止他们跟中国之间的交易，因为所有的人都了解说军火的买卖，它牵涉到是两国之间30年的军事关系，最少30年的军事关系，所以这个是不只是一个商业的行为，更何况它是一个军事外交的行为，所以大家都会阻止这件事情。那所以大陆就很低调，因为鸭子划水是最好的方式。不过我觉得苏杰生讲的话逻辑不通了。他说，如果巴基斯坦因为用了中国的武器，所以把印度打得这么的惨，那你就可以知道是谁背后是谁在帮巴基斯坦。那如果他的逻辑是通的话，那你印度用的是法国的战机跟俄国的战机，那就应该知道背后是谁在帮印度跟就是俄国跟法国在帮印度，而让印度被打那么惨。难道他们是害印度的人吗？是，对，这个逻辑真的是怪怪的。怪怪的。进一下广告。请教彬哥怎么看？我觉得法国其实早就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只是他也不好讲嘛，印度这边不讲嘛，遮遮掩掩，也不让他来嘛。那老实讲了，印度与其派这么多所谓的宣讲团到世界各国去宣扬他的伟大胜利，你其实省一点钱嘛，你让法国人来，法国人还自己出机票钱，他来，他不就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对啊，你何必还派人去这么累，对不对？所以大家都知道发生什么事了。那越是这样子，你就会发觉莫迪讲话会越凶狠，因为他如果不这样的话，第一个不能彰显胜利者是我，第二个也不能够让全世界去看到说我印度就是要强压巴基斯坦。可是问题是，他现在去扣着巴基斯坦上游的这个水源，他到底想扣多久？
你如果真的造成巴基斯坦那边的饥荒啊，什么东西出现，这个是会引起世界各国谴责的。对，然后他更不要忘记了，你又不是源头，你上面源头是中国大陆。那如果你引起中国大陆对你反制怎么办？对不对？你的核的源头都在中国大陆，你忘了这件事吗？所以我真的觉得，现在莫迪就是摆个姿态，就是希望营造对他的人民做一个交代，营造印度是一个胜利。但这种东西如果玩过头了，那印度自己恐怕会得不偿失啊。那当然，印度总是觉得说我一定可以自立自强，所以他现在马上宣称要启动第5代战机计划，而且2034年就要上。今年已经2025了，他现在设计图都还没画，所以你9年之后你就要直接成军了，这太神奇了吧？他印度上一个自己制造的飞机叫光辉号，光辉号花了30几年，当别人已经发展到5代机，他也做出一个3代机，而且这个3代机用的引擎是美国的，中间发生一大堆问题，还要靠很多厂商帮忙整合。现在至少在这次印巴战争中，他连出战都没出战。所以我与其说他想要在2034年上线服役，我觉得印度把它定在2064年可能会比较务实，因为根据过往的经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5代机那时候已经对啊，那时候人家可能10代机了。所以我觉得印度这种好高骛远的习性不改的话，他的军武再怎么样不会进步，反而会退步。是来进一下广告。好，日本人说辽宁舰现在在接近他们的很接近的地方，到底是真的假的啊？请将军来告诉我们。我现在将今天这个辽宁舰还有这个东海的战舰的位置跟大家大概看一下，因为这个画面比较小，我简单的概略叙述一下。最北边的是美国的华盛顿航母战斗群，最南边那个白色的是尼米兹战斗群。中间有2个黄色，分别是山东舰战斗群跟这个辽宁号战斗群。这很明显的，我觉得这个我们现在一直在讲说辽宁号是不是针对台湾来的？我觉得不是针对台湾来的，因为尼米兹他到南海出完任务以后，他现在要回到日本横须贺，回到他母港，所以这个时候辽宁舰出来这边堵他的路。所以我说，解放军越来越狠角色哈，他现在跟以前是绝对是不一样。以前大概美国航母战斗群来的话，他们大概都要回到港口里面，但是他现在是以美军来练兵哈，就你美军越过来，我越去堵你。上次我们看到山东舰也是去堵尼米兹，这个尼米兹要到这个南海跟菲律宾兼兵兼军演嘛，我们就看到山东号开到我们的这种这个巴士海峡那个地方去堵。那这次是换辽宁舰。他们轮流练兵，你知道，上次山东舰真是换辽宁舰，下次可能就是福建舰出来了。所以每一艘航母战斗群他都练过。那我个人认为说是以这个美军他们美国的军事思想，他们总认为说是中美2国要打一仗，但是我倒是不这样认为。我觉得如果说解放军他的实力可以遏制住美军来讲的话，那所谓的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当我战力比你强，你不敢跟我打的时候，那时候我觉得美军大概就会主动退却了。那我们现在看到，在韩国的驻军已经撤到这个关岛去了哈，然后后续来讲的话，也可能陆陆续续很多的这个会做一个战略退缩。